6月22日，美国国务院发布全球安全警报，称中东冲突可能会导致在国外旅行或居住的美国人面临更大的安全风险。据法新社报道，美国国务院在全球安全警报中称，冲突升级可能在全球范围内引发针对美国公民或美国利益的抗议活动。全球安全警报指出，中东地区空中交通已受干扰，部分空域临时关闭，存在针对美国公民和利益的潜在示威风险。美方建议全球范围内的美国公民增强安全意识。据此前报道，在美国空袭伊朗3处核设施后，美国安全部门绷紧神经，多地加强戒备。美国国土安全部和联邦调查局等部门正密切跟踪中东局势，追踪任何可能对美国安全构成威胁的情报。报道还称，美国国土安全部长克里斯蒂诺姆在社交媒体发帖称，国土安全部将不断工作，以保护美国国土安全。华盛顿和纽约市警方则表示，已与联邦机构共享情报，保持高度戒备，重点保护目标包括宗教和文化设施。